早川秋被枪魔附身，与电刺展开激战。虽然肉身被毁，但早川的灵魂还没有彻底消亡，在大脑的潜意识中，他还在和电刺打着血仗。可现实中的早川却大开杀戒，将数千平民送入地狱。电刺再次被一颗雪球砸中，躺在地上一动不动。早川开心地问了一句：“你要投降吗？”电刺沉默不语，强撑着残躯缓缓起身。早川开心地笑了：“不投降就对了，这样他才可以玩得尽兴。”电锯与枪管正面相撞，空气中迸射出无数火花。电刺似是哀求般放声嘶吼：“回来吧，早川秋，我求求你现在就变回来吧。”早川沉默不语，直接用额头上的枪口做出回应，一发冲击波打穿街道，将沿途的一切全部摧毁。早川开心地笑了，这场雪仗是他取得了优势。此时的电刺口鼻喷血无比狼狈，如果再继续拖延下去，电刺被杀也只是时间问题。就在这时，一群平民围了上来，平民并不知道电刺究竟是何身份，但也能看出这个电锯头是在保护他们。一个女人拿出匕首，将自己的左手一刀贯穿，然后把血液滴在电刺口中。身处绝境之时，所有人都开始寻找自救的方法，而电刺就是他们最后的希望。吸收血液后的电刺残血复活，而早川的身影也越走越近。电刺明白，这一战他没有选择，必须和早川做个了断。在早川的潜意识中，雪球正如连珠炮般打在自己身上。早川开心地笑了，他拿起雪球准备反击，却发现面前的电刺已经泪流满面。不就是一场雪仗吗？你为什么要哭呢？早川愣住了，这是他第一次看到电刺哭泣，虽然不知是何原因，却让他的心脏一阵抽痛。早川疲惫地倒在地上，别再哭了，这场游戏就算我输了好不好？再说我也不喜欢打雪仗，只会让双手变得冷冰冰。可当早川再起身时，却发现周围早已不见电刺的影子。早川的弟弟也在这时跑出房门，举起手套开心地跟他打着招呼。看到早已死去的弟弟，早川心中突然生出了一丝释然，他终于想到自己要玩什么游戏了。梦境中的早川与弟弟相会，现实中的早川却倒在了电刺怀里，头上的电锯逐渐融化，露出了电刺那张麻木而苍白的脸。电刺一动不动地跪在早川面前，整个人都仿佛变成了一座雕像。未来恶魔站在屋顶上悄悄观察，终于看到了自己想要的结局。正如他预言的那样，早川将以最惨烈的方式死去，但这惨烈针对的并非早川，而是电刺。毕竟在梦境中，早川是在和弟弟愉快地玩着游戏，而电刺则要背负痛苦的记忆，永远都无法摆脱这悲惨的现实。